嗨，大家好，欢迎大家今天参加我们这一集的Entrepreneur Inside Street Talk。今晚我们有一个很特别的嘉宾，我觉得很多企业家对他的名字、对他的面孔啊，都一点都不陌生。OK，这个就是我们的 Dato' Tony Lui。Dato' Tony Lui，of course 是 Balyasin Group of Companies 的 MD，他也是 SME Association 的副会长。还有 BUMM 的 Immediate Past President，除此以外，他也是很活跃于社团，超过20个社团，如果我没有记错的话，欢迎我们的 Dato Tony。哎，各位朋友，大家好，大家好，谢谢大家 KK 川的邀请啊，让小弟可以进来这个 chat room 里面跟大家吹水啊，观哈哈哈哈。看啊，谢谢大哇，家的支持。哎，我也是要先恭喜 Dato' Tony，因为你的那个直播超爆啊，超爆！我看的有超过50千个人是吧？还对对有对对，很五十多个那千个样会想，啊，对对对。说请大家说快快关注，如果还没有加入Dato' Tony 的那个视频的话，live 的视频的话，可以快快关注他。Dato' Tony。第一个问题就嗨，是，OK 啊，这个 COVID-19 这个疫情啊，给很多企业家带来很多的头痛啊，OK，所以你觉得大致上来讲，它会给企业家最大或者整个经济状况来讲最大的打击和最大的影响会是哪方面呢？我觉得这个 COVID-19 呢，对各行各业的老板呢，非常大的影响和打击了，尤其是我们看得到。过去我们做生意都从来没有试过啊，可以一下子停顿了。就是这个 MCO announcement 一出来的时候，immediate next day 就 cut off，所有东西停顿下来，包括我自己本身的公司也影响非常的大。因为为什么呢？我们是做建筑的，做发展的，OK，在对，全马各州各地都有员工，有办公室，有工厂，包括有一些员工几百个那个老工在做工的，然后突对，然一下子停顿下来，我们的机器啦、租金啦，还有员工的分配啦等全等部啊，他照们不跑。可以去补贴，然后要安排他们在那里住啦、吃饭啦、买菜啦、买米给他们的等等对，对。的东西，包括我们的机器啊，那个 hand tools 啊，机器啊，也要安排运输物流回去 office 回去工厂收的，不可以完全丢在山里面，等下不见了，谁要赔我的这个损失？包括我们对，的原材料哦，原材料是那个铁啊、洋灰啊、砖啊，我们给了钱，付了钱，然后那个钱全部放在那个工地啊，突然间啊，我的原料买了，不能生产，你看不能做工，但是对，对，现在我要给工资，然后要给工资，同时我又不能收钱，没有这个 income，所以就好像讲，很多人讲，老板会面对什么的打击啊？只是一两个月不出粮，有什么大不了呢？哎，对，对。朋友，可能对一个小中小型企业，可能是20、30个人或者10个人左右的，可能没有什么大问题。但是对一个企业有几十个人、100人或者500人的公司来讲，是非常大的影响了。尤其是不止在员工的这个开销、日常对，开销的以外，包括我们的那些租金啊，我们员工啊、宿舍啊等等啊，全马都有啊，几十间的、啊。如果你对，一下子啊没有 income 啊，然后就面对很大的这个冲击啊，然后一下对，子没有 income。过年我们给花红啊，1月、2月啊，过年啊给花红啦，什么收工酒啦、开工酒啦，然后刚刚做完，现在 MCO 了，然后突然停顿，钱花完了，然后还没有 income，还没有 claim 到的。现在完全停顿，没有米饭了，没有水来呀、啊，水对龙对，头锁掉了。锁但着是了。你没有 income 的时候，你要出钱啊、哦。可能对我来讲，我的公司的 operation 要100多万，还不包括工银行的租金啦、credit company 啊。因为银行可能政府现在给6个月啊，不对，用供这个loan 啊等等，是 OK 的，我觉得很不错。但是我们还有很多 credit company 啊、租金啊那些要给的，那些不能停下对，对。来。尤其那些做门市啊、做 retail 啊、做 F&B 的，我相信他们的影响非常的大了。我觉得整个这个COVID-19 的影响，包括各行各业都非常大的影响，尤其是突然间没有 income，对那些刚刚创业的或者是创业没有超过一两年的公司，他们可能现在就要关门了啊，因为他们刚刚装修好了，店开了啊，买了一些产品回来，那突然不能做生意，然后又要出粮，我觉得对，
他们非常的痛苦了，尤其是那种 micro SME 就非常的痛苦，微小企业了。哎，大多 Tony， 我问你一下，你很多企业家，很多 SME 都觉得希望政府可以做得更多啦。所以你觉得我们政府方面可以怎么样的辅助来帮助很多的企业家可以度过这个难关？始终来讲 ，SME 在马来西亚都占了大约120万左右啦，如果没有错的话，这个数据。你可以跟我们分享一下吗？你的心得是什么？就刚才来讲啦，我先大概解释一下的 ，OK OK。因为什么呢？中小型企业啊，他们的这个占了整个马来西亚的人力资源，就是所有的这个打工仔啊，有将近中小型企业有将近900万左右吧，对，900万的员工左右。总共马来西亚的生产能力呢，大概占了1400多万嘛，1400多万。所以你看马来西亚的中小型企业啊的这个人力资源，它的员工啊就占了整个马来西亚的生产力啊，那个员工啊就占了加大概七成。那如果现在马来西亚的企业家突然间啊，在未来这一两个月关门的话，对，所以你看我，你问我，如果我是中小型企业。唯一我要减开支的，唯一我可以做的工厂，你不可以现在卖，你的机器不可以现在卖，你的房子、汽车都不可以卖，你房子、汽车接币接都没有开，你都不可以，不可以签名，不可以更名等等。那你唯一可以做的就是减低开支，就是裁员。然后如果每个中小型企业有30%的人左右，现在一个月之内了，可能有30%、20%的人。那些刚刚创业没有到一两年，比较经济比较不稳定，他们唯一可以做的是跟员工谈，可能减工资一半，或者是有些减不到的没有办法，他根本就没有 income， 他的钱用完了，在装修，在买机器等等，他没有钱，他根本没有本事出这个粮，因为刚刚开始，所以他唯一可以做的就是砍人了，就是减掉所有的这个员工，所以他这个。中小型企业占70%的这人力资源哦，如果有30%的企业家在裁员了，就至少有整百万的人没有工作。如果30%到50%的人裁一半的这个员工啊，就有至少300到500万的人失业。我觉得政府现在要考量的是啊，第一，我知道政府一定要考量中低下层收入者，这个是肯定的，尤其是那3000块以下的，在马来西亚吉隆坡要生存，这是不简单的。不简单。但对一些单身家族来讲，一个人2000-3000块，现在不做工，或者是1000多块的不做工，他省吃省用在家里还可以过日子。问题是这2000块以下的工资哦，他们现在不做工哦，在家不做工，老板出粮给他100%， OK， 政府又补贴他600块，现在就去到1000块、1600块，他不做工哪2000多块哦？这他不是想，哎呀，求天求地啊，最好这个 MCO continue extend。到一年比较好，对不对？我觉得政府这个补贴这个中低下收入层的这个员工啊，是有一点漏洞啊。但是如果打工的呢，其实他们有做工的 ，OK。但是那些失业者 ，OK， 露宿者、没有做工的退休者、学生单亲家庭那些，肯定政府要去照料他们 ，OK。但是那些打工者，他们有在打工的，可能一些打工者。他们有要养父母啦，要养3-4个孩子，或者有在读大学的，3000块对他们来讲，他们一定搬死了。你一扣他工资，他一定死了。这样对这种家庭的负担的人，应该要去补贴他们。包括老板也有良心，知道你的员工的状况哦，可能有一些特殊的论钱给他们的，自己来论钱及论 interest 给其。替这些员工度过这个难关，我觉得小部分的员工我们可以照料，但是如果老板要照料所有人，那这个是不可能的。就是我一个老板要顶100个人、20个人、50个人的工资是不可能的。包括那做 retail 的啦，做 F&B 有些他们有1000多个员工了，好像那些 KK Mark 啊、Douglas 啊，还有那些 Sun Heng 啊、Mr. Lim 的，他们1000多、2000个员工的啊，他们门市有几百家店呢、啊、在开着的。不是全部自己的，有些是租的嘞，要给对的。我觉得，这个我们的政府应该要去照顾这些中小型企业，因为我不是要你去喂他吃饭啊，你这短暂的时间要资助他，扶他一把，
扶他一把，对，就讲可能在 financial 那边都给他们扶他一把。但是我在前三天呢，政府 announce 这个特别这个经济配套，到我们的工会的一些会长啊，包括这个马中总商会啦、中总啦、BUMM 啦、MRCA 啦、SME 等等的会长啊，我们几十个会长都就组合在一个群组里面，去跟这个政府部门呢，还有这个部长在谈。谢谢你们的用心。我们知道你们这个是做了很多东西，尤其我们的 SME 大动脉各杠啊，还有一些其他的会长，他们真的是我们可能没有出席到那么频密啊，他们差不多每个星期都有35次要出去开会啊，真的是我希望所有的企业家要感恩我们这些会长，他们真的是有在为我们做事啊，对，他们一定要你们一定要分享啊，现在这个 live 帮我们分享出去啊，让更多人来看来讨论，然后顺便也当是一种感恩，去感谢我们的会长他们的服务啊。对。然后我们在跟这个会长跟这个部长们谈天的内容很简单的，就是我们不需要政府为我们养我们，我们不要。过去一路来，我们所有中小型企业的 contribution on tax 都很大了。然后昨天我的 live 我都有在讲，我希望政府可以考虑啊，可以考虑第一退税给我们，退税可能50%或者是100%，depends 什么行业，每个行业都不一样，有些行业是比较辛苦的，有些行业还是有能够 survive 的，不是全部，因为马来西亚有各种各样的行业，我的意思讲你要怎么样去对一些受影响比较严重的行业，可能就是要退税一两年给他。还有就扣税，扣税和退税是最直接的，就像政府推出的那几百亿的这个 loan 给那些企业家应急，但是很多的企业家去 apply， 马来西亚有大概90万家的中小型企业注册了，几百个亿，我觉得整个2000多亿的这个配套啊，才一个20多个亿，所以不是几百个亿，是原本是20个亿。20个亿才1%多，我觉得是不够的了，是不够的。如果每个人去申请啊，每个人都拿不到，然后很多银行我们打电话去，第一，满了；第二，要排队；第三，电话打不通。然后我们申请的这个渠道啦，打电话啦，先 email 啊，2个星期没有人回了，然后找不到那个对的人去，安排这个 loan 给我们。我觉得，因为我们现在要出粮 ，OK。有一些中小型企业很急钱用，因为他们户口已经没有钱，然后很多的他们的客户也面对一些经济的问题，也没有办法付他们钱，就是准时付他们钱，所以他们突然之间没有钱来，然后做了的钱还没有收到啊，前两三个月做的东西还没有收到钱，他面对很大的问题。哎，大多同学，我问你一个问题啊，我问你一个问题，就是现在啦。我们企业家们啊 ，SME 们啊，有两派，一派就是讲，希望政府可以辅助给我们度过这个难关；，另外一派就是讲，哎呦，政府没有帮，大不了我们自己靠自己，我们企业家本身就要学会自己站在自己的脚步上，不要靠人家，可以度过的。你对这些有什么看法？我觉得，这些讲这些话的企业老板，他们的实力。有相当的能力了哦，但是也要看他是什么项目了啊，是什么项目？可能他员工都是很低工资啊，10年没有加工资啦，然后可能啊一年都没有给超过多少个啊，半个月的花红等等，他的员工才2000多块、3000多块，但是对于我们这些46年的公司啊，我们的超过20年服务、超过20年的员工都有几十个啊。朋友，你要明白，他们每一年都要求加工资啊，一年这样啊，一直搭上去，他们的bonus 啊，他们的那个overhead 的工资也很高的啊，很高，对我们来讲很高的。比如讲我们的4000到8000块的，都占了整个公司的大概30% 的啊，然后那些主要。主管呢、啊，8000块以上，1万以上的那些也有很多位啊，那些，对对，那你跟那些刚刚出来创业的，可能，他们的行业的 margin 比较高 ，OK， 可能他们行业 margin 比较高。现在我们的行业可能是几个 percent 啊，还要用很大的资金啊，可能做一个 project 啊，
一两千万的 project 就拿几百万来顶水啊，那没有几百万要用银行的钱，用银行的钱每个月要两三个 percent 四五个 percent 啊，一两个月你收不到钱就七八个 percent 了，你就白做了，明白吗？那 depend 在什么行业了？你刚才讲的那些行业呢，第一它可能是小公司，我跟你讲是小公司，或者是他们的公司的人力资源的那个HR 的那个 turnover， 他们 overhead 不高，他们 overhead 不高，因为他 office 可能一千万了，没有工厂，没有宿舍，他没有提供宿舍，没有 hotel， 没有工厂，没有机器， OK， 他们讲的比较轻松啊，他只是租一个 office 装修，这样开一个店，然后拿人家 product 去卖啊，早上换去做啊，就好像trading something like that 啦。depend 什么行业啊？我觉得你刚才讲的是应该是这种行业啦，小公司没有超过三年的 ，overhead 不高的，然后他们的员工都是刚刚进来做工的啊，他们的annually 才有七天八天罢了，我们的员工老员工是二十多天了、啊，全部啊，一年有二十多天了、啊，不错。越大越伤啊，越大的企业越大就越伤、啊，越大就越伤，因为你的 overhead 太高。你的员工的工资也不便宜了，那老员工、资深的员工啊，他们的工资都是比外面的高出 30% 到 50% 的，但是他们是忠心的，很 loyalty， 很 loyalty 跟你很久，所以你一定要养他，养到他老，养到他退休，我觉得因为已经变成朋友了嘛，对啊，已经好像朋友、好像兄弟、好像家人这样的，但是他们会站在老板的身上讲，就好像我讲，喂，现在我们公司现在面对这个问题，你们有什么看法？那我的员工啊，我的 director 啊，我的一些股东啊，我的主要的干部，他们自动讲啊，我们可以不要出粮，或者是砍一半，他们自动讲的，不用我讲的，他们是站在老板的角度。但是身为一个老板，我讲 OK， 我不要砍你们的工资，我的 proposal 从3月17号到现在4月14号的 announcement on 这个 MCO， 我会 100% 出粮给他们，不用扣工资。不用扣 annual leave， 不用拿 unpaid leave， 因为我的公司还 OK， 因为我觉得有良心，我最多是 director 帮钱给公司，或者 refinance 公司的一些 property 等等，或者跟 bank 拿一些 loan 来度过这个难关。但是4月15号如果达到 we think positive if continue extend， 所以这个是很激烈的，我们都顶不顺了，因为我们的 overhead， 我们这个公司出粮啊 overhead 啊要百多万呢，然后我们的那个租金啊、机器啊、原料要还的钱啊，可能一个月要几百千啊，供银行都要几百千，可能要百多万，就一个月省两三百万呢。如果两个月啊，我们就要四五百万了，这一年我都没有本事赚四五百万 net profit 了，你明白吗？现在我没有 income， 我要 net profit 出去啊，要吐出来这笔钱的、啊，就是讲以前我所赚的扣税过后，我要拿两三年前的啊那些钱来吐出来。可能我要卖房子 ，OK， 要卖 property 来顶，但是这个 MCO 谁可以答应我？谁可以跟我们讲？他只会在15号开工 ，No guarantee 啊 ，We hope 啊，我们还是以真好啊好的方面想，他可能可以开工的啊。就算可以开工也是坦白讲了，他都可以开工、啊。对，就算可以开工，坦白讲了 ，OK， 他都可以开。再说在 Life 的朋友了。你们心里有数了 ，OK？ 至少 extend 多两个礼拜了，我觉得啦，至少 extend 多两个礼拜。如果万一啊，在这个拉曼达曼啊，我们的这个部长允许他们开这个夜市啊，这个斋戒夜的这个夜市啊，我担心他们出来买东西吃，有些带菌者会再影响第三波、第四波的这个感染。然后我也呼吁我们政府啊，还有一些官员。慎重去考虑，因为之前他们有做工不能煮饭，现在所有人八成的人在家里面睡觉没有做工，他们可以自己煮饭。我觉得这个拉曼达的这个夜市不可开 ，OK， 全部在家自己煮。那些政府医疗人士啊、官员啊、警察士兵，政府要安排吃给他们，因为这个波萨曼他们没有吃的东西，没有人煮给他，应该政府要安排给他们吃。但是所有八成的人都老板员工都在家里面。他们不用跑出来吃饭，他们在家煮，所以我觉得我们呼吁所有在座的 Live 的朋友一定要通过你们的管道去投诉有关部门，阻止政府允许这个斋戒夜的这个夜市开、哦、如果我们躲在家一两个月，但是因为这个瓜沙曼的这个拉曼达开斋夜的夜市 Night Market 如果开了，我担心、哦、我担心
会再有第一波的这个感染的这个人数在增加，所以为了大家的安全，也不要浪费我们所有老板所有企业的这个损失啊，整个国家的 GDP 的损失，未来三六一年呢，没有企业家可以赚钱的 ，OK？ 所以国家未来的一年也没有什么 income， 也没有 tax，OK？、Okay? 未来如果三个月搞顶了啦，我们的生意可以一下子上吗？没有可能嘛，对不对？然后可能，未来的六个月一年的生意没有人买车，没有人去吃饭，没有人考虑去旅游，没有人考虑去买包包换车，所以包括那些做房屋地产的，没有人会买房子啊，没有人会去买名牌包包，没有人会去 shopping， 没有人去餐厅吃鲍鱼啊，吃好料去庆祝哦 ，MCO 开工了，我们去庆祝。这是没有可能的 ，OK？ 我相信这个经济会影响至少六个月到一年，那未来的一年是全世界，不只是马来西亚或者是亚洲，全世界包括美国，今天已经达到20多万的这个人数感染人数，我相信还在爆发中，他们已经失控了。我相信马来西亚的官员、马来西亚的企业家，我们在做 live 的朋友，我们好好多多点点的路嘛 ，OK？ 不要为了一些啊。脑进水的没有思维的一些动作啊，然后我们去害到其他人，浪费整个国家的资源。不要做害群之马。我们的部长哦，要慎重，要慎重去考虑。这个是我们是已经待在这个家里两个星期，现在还有两个星期。那因为20多号你讲这个可以 start， 给他们摆档，你怎么样控制？可能你可以摆，你可设计一两个地区哦，一两个地区给他摆。它是有限制的，有执照的，然后可能他们摆档要超过3个米的一档啊，每个档排队不可以超过15个人，然后每个人排队要啊2个米的 distance。但是如果你给他摆档，所有的人都跑出来去买东西，比较难控制了，比较难控制了，难控制了。我觉得我们的政府没有那么厉害了，对，也不要浪费那些警察和官员的人力资源，包括只要搞到堵车啦，没有卡巴啦。也是很多投资的问题。等等，Donnie，我要问你另外一个问题，就是现在啦，员工跟老板啦 ，OK， 员工跟老板是一个非常敏感的时期，因为老板的心态就是讲 ，OK， 工资已经给了你，可是你们的效率肯定达不到，可以达到50%都偷笑了的，而有些工作呢，真的是他在家是做不了了的。不是讲不要给他做，真的是做不了的。好像你讲要做 sales， 要卖东西，哪里现在有人跟你买东西的？好像做什么生意都好了。对，而员工方面的心态是讲，哎，没有啊，我已经给你这个时间了吗？9点到6点，可是如果没有东西做，你也不能怪我吗？有些我听过几个企业家朋友的员工是讲，哎，叫员工来做工，员工讲，哎，要做工的吗？很多我的朋友哦，他的公司哦 ，MCO 是在家的哦，不需要做工哦。所以你对这个怎我们要怎样管理这个情绪，要怎样管理这个关系啊，在这个非常时期，我觉得这个 topic 啊，他都 KKS 是非常的好了。对，大家都知道，在这个行动管制的这个控制之下呢，各行各业都遭殃了，尤其是那种生产的啦。捕鱼的啦，农业啦等等啦，包括一些加工业行业等等，门市业，他们门市是要有人有卖东西的，有产品的，然后这些所有我相信超过80%以上的都影响了，除了那些医疗啦、运输啦，包括一些有做外卖等等的啦，还可以做啦，尤其是这个网上卖食物的啊，现在晚上啊早上都有很多这个做这个网上卖食物的东西啊，还有做 live 啊，买一点东西。关于家庭现在很急着用的一些包啦、砂锅浪汤啦的东西，那些生意还可以做，他们做 live 做的不错。但是如果你讲 shopping 啊，买衣服啦、买包包啦，可能有一些啊，有一些特殊关系还 OK 啦。但是现在的人都没有心情去 shopping 啊，老实讲，每个人都尤其是老板都啊，现在面对很大的经济挑战。我相信很多老板都跟我一样。这几天都睡得不好啊，都在想着下来要怎么样去做。然后员工，刚才你讲的对，他们都讲，老板不是我不想做，我是 ready， I'm ready to work for you， serve you， but I can't work at home。所以很多的行业是你不可以拿东西，我的机器在工厂，我怎么拿到机器来我家里面做？所
都没有可能的事的吗？它的只有那种手工艺品那种东西，你才可以在家里面做了。你讲整个 management 的 HR account 啊，可以拿回家做吗？没有可能的啦。你老板那里可以允许中公司的那些 PNC 的资料拿回家，员工你拿回家，等下你给人家看啊，给你爸爸看，给你妈妈看，给你弟弟看，给你家人看到吗？我整个整个那个账务，所有员工的资料不是给人家看到完？对对对 100% work at home 嘛，definitely office work still need to work in office 啦 ，OK？ Only those very simple 的、很 simple 的东西，我们可以在家里面做。我觉得，只有一层嘛，只有一层的生意啊行业可以在家里面做，但是，员工在家里面做的工呢，可能不到一层啊 ，10% less than 10% 啊，应该是没有啊。我到现在我没有看到有什么工作，你们在座上的朋友，你们可以打给我看，你们的行业哪一个行业现在可以在 home 的啊？你们打给我们看，我们想知道一下，我想了解一下，应该是很少吧，可能很多特殊的。但是昨天我的 live 啊，我问有谁的生意可以继续做，或者是没有有到的啊，给我一哦，然后全部啊 99% 啊都是给我一啊，那有一个人给我 10 哦。Dan 的意思就是他的生意上，他是做什么的？他做 online game 的。online game 的。Gamer 的，我的朋友一个 Tommy 啊，他有好多个员工啊，到现在没有休息啊，每天晚上都忙到半死，他每天晚上都在做工啊。因为什么呢？所有人不能做工，全部在家打 game 嘛、啊。打 game 的时候要 top up 啦，要给钱啦，要买一些机器啦，等等啦，买一些武器啦，等等啦，所以他生意是有上有下。I mean, only internet, internet 可以做生意的人，他的生意还可以啦，或者是一些广告，你都没有生意打什么广告呢？你明白我的意思吗？所以广告也可以在 internet 做，但是 ID 可以在 internet 做，而那些用 social media 的那些广告生意可以做，但是问题是没有人有生意做，所以打什么广告？所以很多广告都停下来，但是我觉得我一个建议啊，我的建议是，我们要看到未来 ，OK？ 看到未来是，当这个疫情过后 ，OK？ 疫情过后，什么行业会跑在第一块？第一块，我们要现在思维啊，比如讲，在座的朋友，你们的行业，我是做建筑的 ，OK？ 建筑过后，第一块是有什么行业可以做的 ，OK？ 包括我们现在在proposal 啊。因为我相信啊，比如讲呢，疫情过后 ，OK， 还有人戴口罩 ，OK， 因为还是怕感染，就像中国现在出门每个人都会有距离的啊，吃饭要分开啊，还是有3到6个月的这个 social distance 的这个考测啊，我们还是保持的。就讲疫情受到控制，不代表病毒完全解决，明白吗？就可能还有一些。带菌者我们没有看到的可能了、啊、所以我们会有一个收缩底层，所以每个人的生活方式会改变，应该会改变，所以我们的行业，我们所有的行业在这个疫情过后的运作的方面的改变，我们看到啊，我们运作改变，就可能你不能好像通常这样生产啊，你要生产要有 distance 啊等等啊，啊，你的点定啊不可以啊，一般人坐在一起吃饭，可能也是要有 distance 来吃饭，所以这些东西我们都要180度360都转到完了，所有的行业你不可以用以前的方式来做了 ，OK？ 我觉得我的行业可能我做建筑的啊，全部员工一起在做工的 ，OK？但是我的行业是用人手来做的 ，OK？ 但是我们要分开，重新去管理我们的员工，包括有些行业，什么行业会在这个疫情过后能够飙了 ，OK？ 第一，我觉得医疗行业了，医疗行业它肯定是会的啊，但是这个旅游啊，酒店行业啊，应该是要 come up with some 配套啊，一些配套。做培训啊，等等啊，有些什么 special offer 啊，你要做 future business 啊，就是 marketing for future business 啊， because 啊 after 这个疫情过后没有钱了，全部人那生意是慢慢上的 slow up， 但是这个疫情有个好事是，它是重新洗牌，它是一个重新洗牌，不是马来西亚，是全世界重新洗牌，对，所有没有实力的公司全部会倒闭 ，OK， 没有实力的公司全部会倒闭。哎，他说 Tony， 对，我要问你一个问题，就是讲你觉得啦，我们现在这个疫情过后啦，我们整个生意模式啦，会有怎么样的改变？
有些好像 Airbnb 这些啦，还有有几个生意啦，他们还会存在嘛？好像我们人对 shopping mall 就时常去 shopping mall， 现在我们这样多天都待在家里，上网都可以买到那个产品，反而可以买到更便宜，因为有 COVID-19 的 sales 嘛。So 你觉得整个生态，整个生意模式会有怎么样的改变？我觉得这个疫情啊，造就了很多的这个人会待在家里啊，啊，对，包括在家做的运动啊。自己看病啦，啊，自己做 sales 啦，然后自己做运动啦，包括在家里面做的东西啊，煮饭啊等等啊这些东西啊，教人煮饭啊，买这些东西啊，这些厨房用具等等啊，去到人家家，这些生意都做得很好 ，OK。然后这个疫情过后啊，整个行业的模式已经改变了，可能酒吧人家都很少去了，因为已经习惯没有去了，可能一两间，而且夜市的东西啊，宵夜的东西可能生意会掉了。包括我相信最大的影响是在门市啊，怎么样讲门市呢？现在影响最大的行业是做门市的，就像在 shopping mall 租店的、开门市的、做 retail 的这些老板呢，这个疫情过后了，我相信他们关掉至少一半的店，因为什么呢？他们最伤的就是因为太多店，太多店，所以很多老板啊，卖电器的啦，卖 retail 的、卖产品的，在 shopping mall 的啦。做那些门市的商店呢、啊，全部他们可能会关到25%-50%的店，为什么呢？减低所有开支，改模式，通过网上卖 delivery， 所以运输行业全部都会增加，包括现在很多的行业要自己做运输，他们会请一些 delivery 啊，一些员工来送餐啊，自己。本身老板去送餐啊，送产品啊，送货物给他的这个客户，所以每个公司啦、啊，未来啦、啊，他们的模式就讲，我们会把原本很高的 overhead cut 低25%-50%，然后他们增加自己的这个什么delivery team 啊，就是送货的这个服务啊，送货的服务，然后包括很多的这个老板呢，他们自己懂得在网上，他们每天做 live 啊，每天做 live。然后每天自己员工都是跟老板两夫妻也好啊，自己做来自己在网上做 marketing， 网上 marketing、Facebook marketing 的生意会上，为什么呢？未来的广告生意也会掉一点点，因为很多的老板啊、夫妻啊、员工啊，全部都可以自己网上自己上阵啊，通过 Twitter 啊、这个 Instagram 啊，还有 Facebook 在做生意啊，所以我觉得未来的模式啊，会通过网站来做啊，这个是第一啊。然后很多的这个 overhead 啊，他们看到20-50% 啊，这个 overhead 包括租金啊、人力资源啊、员工啊，都会有很多人失业，这个是肯定的啊，这个是肯定的。好像大多 Tony 好像在 SARS 时期啦，他造就了阿里巴巴的崛起。还有第二个问题要问大多 Tony 就是你的企业方面啊，采取了怎么样的行动？还有就是如果这个 MCO 啦真的 of course 我们不需要不希望这样的东西发生啦，如果再延迟到这个五月的话，而你的公司会采取怎么样的更果断的策略没有？其实我跟我的员工讲呢，过了这个4月14号的这个 MCO 行动管制过后我们就会面对财务上的一点问题，就是我们会 facing 这个 cash flow 的问题很 tight，financial tight。然后因为我们不可能一两个月没有 income， 但是我们还是有开销嘛，有开销。但是我们没有资金的来源啊，所有老板都会手停口停啊，尤其那些刚刚出来创业的、组成于企业没有实力的公司，相信会超过30%-50%呢、啊。30%-50%很严重啊！如果continue到5月、6月了，政府不照料他们，不支持他们，不贷款给他们去 support 他们这个overhead 的这个 finance 啊，所以会30%-50%的中小企业会关闭 ，OK？ 然后会有超过300万以上的这个本地的员工失业，然后我们马来西亚不要忘记啊，有几百万的外劳啊 ，OK？还有呢，至少有我相信有100万左右的外劳，非法外劳还在外面的，可能做割塑胶啦，看榴莲山啦、
坑烟雾啊，在山里面或者是一些小乡村的小工厂里面啊，在做工，很多是非法外劳的啊，我相信有的啊，将近100万，可能超过100万，就估计有5-600万的外劳 ，OK。相信啊，有一些外劳大家都知道，他们是通过 agent 的 ，agent 有大有小的，大的 agent 可能有100个、50个员工 supply 给你 ，OK， 小的 agent 就是孟加拉或者是印尼仔自己做 agent 的 ，OK， supply 3-5个啊，做饮食行业啊，做农业啊，做生产业，做加工业，做建筑，他们 supply 的，但是因为他们是 agent 嘛，所以那些老板现在经济有问题就没有付钱给他了，因为那员工不是我的嘛，是 agent 的嘛，对不对？所以对 agent 也没有 income，agent 没有 income 怎么样付钱给这班外劳呢？所以就有几百万，可能有30%到50%，就有1-200万的外劳没有饭吃啊。说他们没有钱看病，可能会造就一些社会问题啊，偷东西啊，抢东西啊等等。OK， 对，所以我相信政府和警察要管好这个治安。和未来1-2个月过后，失业者啊，可能那些中低下收入层啊，尤其那些做1-2千块的那些员工啊，包括我们的马来西亚人啊，和马来西亚的有族同胞、华人也有那些印度人等等啊，是比落2000块的 income， 所以他没有 income 的时候，他们又没有储蓄了，没有存款的，他们 ATM 里面才有几十块的，所以他拿怎么来吃？他们就没有去偷。去抢，对，所以这些社会问题就造就，我觉得这些我们的老板呢、啊，一定要照顾好我们的一些员工的问题，包括我们的官员要阻止这些治安问题的社会问题发生了、啊，这个是很严重的。那多多尼，好像在现在这个时期啦 ，OK， 我们身为企业家啦，怎么样做一个好的领导人？我们怎么样做出一个好的榜样，来激活人心或者激活整个市场？你坦白，我坦白跟你说的 ，KK 还有在座上的朋友，对，如果这个疫情得不到控制 ，OK， 继续蔓延3个月，比如讲呢，我们 think positive 啦，希望事业委我们搞点了 ，OK， 那很多老板都相信会 extend 到2个礼拜，希望我们15号可以开工，一切照旧，全部出粮，全部回去 office 做工，然后我们的疫情受到控制，但是。我相信没那么简单了、啊、没那么简单，可能要多1-2个星期到4月尾了，至少要到4月。如果啊，这个疫情继续扩散，或者是没有受到控制，就好像美国那么大的国家，那么强的强国，那么先进的国家，都现在爆发了20多万、200多千人感染的，然后今天死了1000多人呢，1000多个人死了，我们才将近3000个，2900多个。感染还是很好的数字，但是不要看小这个数字啊，从50个变200个，200个变500个，500个变2000个，对，快爆发。所以我们人一定要乖乖待在家里是最好的这个防备。然后我们的官员啊，不要因为你们的啊做好人啊青菜而害死人 ，OK？ 还有那些也不要啊听官员讲啊，为了方便你们出去啊买东西吃。而感染这个病毒就不好，所以人一定要留在家。如果这个病毒继续延伸到3个月 ，OK， 3个月，马来西亚的经济垮掉，马来西亚经济会垮掉，这是我最担忧的问题。如果继续延伸到6月，马来西亚的经济真的会垮掉，包括我自己 ，OK， 包括我的公司，在5月过后我就没有本事啊，没有本事再继续承担那个员工的工资，我唯一就是。叫他们没有工资休息 ，OK， 拿无限期的这个假期休息，在5月过后，可能我可以谈可以补贴一些啊几百块1-2千块给那员工，就是丢几枚啊，没谁信啊，丢几枚，因为我自己办事啊，要除非银行或者政府有一些 special 的 loan 给我们，让我们度过这个难，所以打开国库第一要救老板，救到老板，老板可以救到员工。如果救不到老板，老板倒掉，就很多人会失业。所以我再三跟政府讲 ，OK， 马来西亚的老板不是那几个小老板没有脑进水的老板讲那种话啊，才有那个 1-2% 的 stupid 啊 entrepreneur very small 啊 micro entrepreneur， 或者是他的margin很好赚，或者是他 OA 很低的人才讲啊，我们不用靠政府啊，不用靠银行啊，靠自己啊，屁啊！我跟你讲，没有可能的 ，OK？ 有90%、80%、90%以上的老板现在都是很 suffering 的 ，OK？
你问十个老板，有九个老板很 suffering 的，不代表他现在住洋房驾好车。你要卖掉你的车可以卖吗？ JBJ 没有开啊。OK， 我要把我的房子拿去贷款了、啊，重新贷款了、啊，银行都不批呀、啊，朋友，你明白吗？这样简单咩？你以为我的家真的是有那个印钞票的机器啊？那些没有脑的企业家不要讲那种不负责任的，因为你的小公司，你没有资格去批评这些大公司，你没有资格去批评这些做了几十年的老板，有几百位有良心的老板，你知道我养活了多少人吗？我这几十年，我父亲到现在46年的公司，我公司养活了多少人，有安居乐业，我有多少员工是10多20岁没有读书出来打工，到现在做了公司的 director， 做了公司的股东，做了公司的主管，是谁给他这个平台学习的？他都给你知道吗？我们给他学习，我们出粮给他，他有结婚，有钱结婚，有钱买房子，他有些还有两三间房子，有些还有店铺收租，啊，有些还有本事供孩子读大学、出国读书，这些就是老板的功能啊。我们老板养活了马来西亚多少，造就的就业机会。造就了马来西亚的贡献的马来西亚的经济，造就了多少人才啊！你懂个屁啊！你们才出来刚刚创业几年，你跟我们这些创业几十年的人讲，你们不懂。我觉得这些老板他们太什么，太高傲了，然后你们应该低调一点，因为你们不了解各行各业老板的问题啊！我是代表马来西亚所有现在在 suffer 着的老板的心声，他们要养着几百个员工啊！对，要付着几百间店 的租金的老板在讲话，你们那些小公司那工资才两三千块，才十多二十个人，可能你们的 margin 很好，你们的 overhead 不高，现在新公司员工很便宜啊，租的工厂，我们有工厂，我们有机器，我们在扩大，所以我们很多 overhead 在做了，我们赚钱不是放在家的， OK， 我们赚钱要付花红顶，要付工资，要付花红给员工，要送员工去上课，给员工去培训，全部钱来的啊！我啊，每一年都要拿好几百千啊，整百万来给那个花红，给那个 bonus。你们懂什么？你们一年，你们付了多少个税收给这个啊？我们的政府，我们每一年可能给小的给几百千啊，大的给几百万的啊。我们给的电费啊，几十万、几百万的电费啊，你们给啊几千块的电费，跟那些大公司讲啊，跟那些生产业讲，现在几百万的电费，你们不用开电，冷气不用开，仓库不用开，冷房不用开，那个机器不用跑啊，有些机器不能停下来的，你们不懂啊，电费还是要给的，所以我呼吁政府不要收电费50%，或者是有些行业100%，6个月不收电费，不收这个水电费。包括我们的 EPS 车，我们现在已经半死了，我们愿意承担员工的这个工资，但不是100%， OK， 100%老实讲是不公平的，对老板不公平啊！我相信在座的员工也相信，他们有良心，员工也明白，我们没有做工，我们不用供银行，不用供汽车，不用供贷款，然后老板出了100%给我，然后政府还给我600块，1600块，你们还有钱赚，极爽。我待在家里还更好的工作，最好 MCO continue 一年更好了。我在家，我原本做2000块、3000块，现在包括政府讲4000块以下有补贴，我现在每个月还有薪水更高，额外的补贴。所以我觉得这个有一点漏洞了，我觉得有一点漏洞。我觉得员工他们也认同 ，OK， 如果老板可以出70-80%的工资给我们，他们已经很开心了。我相信啊，100个员工里面有90个、啊，除了那些非财员工、没有良心的员工啊，他们会讲啊，你出粮给我那100%啊，这些都不是没有良心的啊，没有良心的员工，我相信不可能有、啊。政府教的吗？政府讲不能裁员吗？就我们砍掉掉就好了。这员工要不要也没要拔走了，也没有用了，我们也不要了，相信 OK？ 对对对，我要讲的是人性化了啊，我相信。这些有良心的员工，他们愿意减薪至少20%或者30%，他们还可以 survive， 还可以 survive。包括我们的政府补贴他们啊，一些几百块啊，1000块啊，他们一个月就可以啊，在家里面啊买饭吃啊，没有去酒吧，没有买包包，没有 shopping， 没有喝奶茶，过到日子啊，很用啊，1-2000块啊，可以养活一家人的，因为自己煮嘛，对不对？又不用啊，给那样额外的一些费用，也没有额外的开销。我觉得
一两千块对一家四口来讲，暂时他们还可以 survive。OK， 我觉得我讲的话是公道了啊。我相信在座的 life 的那些打工一族，不要怪我讲的话太死。OK， 我相信你们有良心的员工，你们也认同，你们可以减薪20-30% 给老板，然后政府补贴你们一点点，政府要不用补贴我们 ，OK， 不用补贴我们老板 ，OK， 政府只是要。补贴我们 EPF 宿舍给员工 ，OK， 帮补贴我们6个月到1年，不用我们给，政府给我们不用给，我们就 OK 了啊，我们就减低我们的开销，然后政府给一些 special loan 我们，让我们度过这个现金 cash flow 非常 tight 的这个问题，然后度过这个难关，我们就 OK 了，因为它至少影响不是3个月，因为3个月之内我们解决了这个疫情的问题，但是不要忘记，3个月过后我们可以开工。也没有可能100%有订单进来的 ，OK， 我们的生意可能会掉30-50%，甚至80%， OK， 有些会掉80%，那需要时间慢慢去恢复啊，去复苏，去复兴，包括全世界啊，无论马来西亚、亚洲解决了，包括其他的美国的、英国的、意大利的、伊朗的，他们都面对问题，他们也没有钱来这里旅游，也没有钱买我们的产品，所以全世界都会影响。所以大家要做好最坏的打算。最坏的打算。疫情过后，我们需要6个月来复苏到1年。啊，对。政府要开始考虑用什么配套、什么idea、什么 incentive 来刺激整个市场那个爆炸力。啊，如果政府没有这些刺激市场的一些配套啊，一些方法啊，然后这个 MCO 过后啊，整个市场还是死水一滩的，一滩死水不会动的，所以觉得企业家、政府要重新去考量未来6个月到1年，我们政府怎么样去刺激这个市场，怎么样开发一些新的一些incentive 啊、benefit 啊，去吸引一些外资进来，包括支持本地的一些网络上的生意啦、ID 的生意啦，还有一些本地的一些制造业啊、加工业等等，能够刺激它，让它可以复苏的比较快。对，如果你不能复苏的话，你不会抢到这个market 的头胆汤啊，头胆汤这个头一笔这个基金啊，不可以吸引头一笔做赚钱的基金，你就失败了。所以我觉得不只要解决这个疫情问题，包括政府也要开始去计划。未来6个月，你们帮马来西亚的经济，帮马来西亚的经济。那到 Tony， 我最后要问你一个问题，就是好像我们这个平台啦，就变成 Inside Street Talk， 跟其实我们要做就是带给所有的企业家，所有尽量带给他们正能量，因为现在全部人都很慌。好像那到 Tony， 你本身也是有做 live show， 我觉得你的用意就是要给他们重整那个信心啊。所以你可以跟他们，我们的听众们分享一下，在这段非常时期，有蛮艰难的时期了，我们应该要有怎么样的心态，我们要以怎么样面对，来相信奇迹会发生，来相信明天真的是会更好。谢谢大家 KK， 我觉得这个是当务之急，在市场上我们非常企业家非常注重的，尤其是这么一个有良心的老板和一个企业家，我们的这个叫什么，我们的 business ethic 啊，企业道德。所以我们的企业道德就是，我们不只在社区上的活动啊，去照顾啦、啊、捐款啊、培育员工啦、啊、包括员工的福利等等，也是 under category on 这个 business ethic 啦、啊、这个企业道德。然后除了我们保持这个非常平和的这个心态，因为这个 crisis 不是我们想要的，对，这个 crisis 也 suddenly 来了，每个人都面对了，每个人都面对，包括所有的企业老板，所有的行业，包括我们的政府也面对很大的压力，包括我们的员工，他们也面对因为可能会失业的问题的压力。所以我觉得身为马来西亚人，然后马来西亚是一个非常好的国家，然后我们的各族同胞都通过互相包容啊、互相理解的这个文化，然后能够在独立到现在61年都平安无事，我觉得这是马来西亚的骄傲。所以我希望所有的企业家、各族的朋友啊，包括我们的马来西亚的其他友族朋友啊，印度人、马来人、卡达人、一般人，所有的友族、少数民族等等，我们要继续保持着很平和的心态去面对这个 crisis。这 crisis 是前世界的，
然后这个病毒，无论你有钱你没有钱，你都会感染的。OK， 也不要用你的生命去跟他 fight 啊，跟他赌博。我觉得每个人都要保护自己，勤洗手啦，不要手擦脸啦，不要吃东西啊，跟人家有这个 social 的 distance 啊，这个很重要。然后最后就是，我们如果中了病毒，你不怕死。但是你把这病毒带给你的团队，带给你员工，带给你家人，带给你亲爱的爸爸妈妈，你的孩子。现在你没有中病毒，你觉得不严重。我要 educate 的就是，当你中了这个病毒的时候，你才知道有多痛苦，呼吸辛苦，求生不得，求死不能啊！那种痛苦就是这样，谁咬谁当，伤咬伤当那种痛苦啊！呼吸这种很痛苦，但是你要进医院也没有床位给你在那边睡。啊、就好像你看到意大利每一天有几百人、几千啊、过千人的死亡率、啊、那个棺材、啊、那个医院的睡在外面、睡在路旁，你才了解那个事态有多严重。我要讲的是，所有马来西亚人 ，OK， 每一个在座的在看这个 live 的朋友们，我们一定要保持很谨慎的啊。看到人家不戴口罩，我们要讲他，哎，准备你们戴好罩，你要讲他。看到那小贩啊、煮菜的戴好罩，戴在下面啊，不然戴在下面，要不然戴在鼻子。有戴好像没有戴，他们不认真，病毒是看不到的 ，OK， 它是无处不在的 ，OK， 所有在座的人保持最好的心态，你不要感染病毒，也不要让你身边的人感染病毒，也不要让身边你看到的人去感染到别人 ，OK， 我们要负起的责任，看到人家不认识的路边，我跟他讲，安哥，你不会这样戴口罩的，我直接讲了，哎，阿邦，怎样不戴口罩？你们叫吗？哎，阿邦，阿不深入得了不戴口罩？哎，哥。那这哎，就包括你要教他们的，这是我们的责任。我相信从今天开始，所有在座的 live 的朋友帮忙我们分享啊，这个 entrepreneur insight 啊，他都可以看这个今天这个访问，也让所有人知道，每个人都有责任去保护所有马来西亚人啊，保持我们各族和谐，一起共度这个难关。OK， 对，当然经济可能会影响啊，老板还有钱的拿一点钱出来。去扶持这个经济，包括去照顾我们社区啊，我们自己家附近的老人院啊，露宿者啊，那些独居的老人啊，包括单亲妈妈，有钱的出钱，有力的出气，有力的出力，捐款也好，捐一些食品也好，给一些中低下收入的人，因为政府真的看不到他们啊，这个突然间的 lockdown 啊，很多人都突然没有饭吃。OK， 对，我相信所有的老板不只是。老板 ，OK， 包括打工的，经济不错的，不要以为老板是应份请你吃饭，不要以为老板应份出粮给你，其实你也有责任，回馈社会，因为这个病毒的感染，这个疫情的这个爆发，是每个人都有这个责任的哦。我相信马来西亚人，每个老板、员工、家庭主妇啊，爸爸妈妈、安哥安弟也好，我们都有这个责任，保护自己啊，请你洗手。然后照顾所有身边的人，不要感染这个病毒。然后经济不好，我们都省吃省用啊。经济好的，我们去帮助其他人。然后如果是老板和员工呢，开始都已经在吵架。我看到我的朋友跟员工在吵架，然后员工的拿一点良心出来 ，OK， 站在老板的角度谈。老板是很压力。站在老板的，因为一个月、两个星期，老板没有问题。未来可能三个月、六个月、一年，老板如果要。去面对六个月一年的经济的这个洗礼，不如他现在炒掉你，他也不要养你，对不对？不如我现在就关门啊，我不用请你，你去告我了，我反正没有赚钱，我是不用赔钱的。等经济回来才来开。这个在法律上，老板也不会输的 ，OK？ 因为老板已经亏本了，在法律上，在这个劳动力法令没有讲老板一定要卖掉自己的房子去贴钱给公司出粮给人，没有的。OK， 所以你们也站在老板的角度上，老板也是很辛苦的啊。但是有良心的老板，尽量去照顾中低下收入的，有家有两老，又有几个小的啊，要养孩子的啊，你们要照顾他们。对。然后有一些老板呢，可以减价的减价，可以扣薪水啊，就扣啊，可以扣租金的扣租金。然后我们不要赚那么多，赚不赚也没有关系。所有人在这个六个月尽快复苏。
OK， 让员工有工作，让经济可以循环，欠钱千万不要不还 ，OK， 不要拿这个 MCO 的这个借口 delay payment 给你的员工 ，delay payment 给你 supplier，delay payment 给你的这个contractor，OK，、okay? 他们也要吃饭，他们有孩子，有父母要养，他们也有 subcon supplier 要还债的 ，OK， 所有有良心的老板。记得不要 delay 你的 payment， OK？ 如果你真的是面对经济上的问题，尽快找政府谈，尽快找银行谈去贷款，然后也让你的 supplier 知道你会怎么样，给他 30% 啊，给他 50% 啊，把 installment 啊，还几次还完他，给他一个很清楚的、很清晰的这个 financial 的这个这个 term 给他知道， OK？ 大家不要猜，我以为你会还我钱。然后我以为我会还他钱，结果你没有还我，也没有还他，你没有还我也不能出粮给他，这个经济就会垮，就会造成一个很不必要的一个反风，很不正当的这个不好的气象。所以每个老板一定不要给这种不好的气象循环在马来西亚，我们要保持平常的心态，正常的心态去度过这个难关，好不好？啊、对，好，大家加油，马来西亚公民加油，我们一起共抗疫情。战胜这个疫情，马来西亚更好哦。各族有族同胞，通过这个疫情过后，我相信我们的家庭更融合，我们的亲戚关系更好，因为都待在家里这么久。那包括我们的员工更了解老板的处境，我们老板更感恩员工的付出，感恩老板的付出。未来我相信马来西亚人是一个非常不得了的一个公司啊。我们这里做企业的老板，这里打工一族的。我们一起加油啊！好，马来西亚加油！最重要的是你们不要放弃，我们就有机会。奇迹是存在的。如果我们可以度过这个难关，对对对，如果我们可以度过这个难关，可能我们的生意回来是两倍、五倍、十倍这样子回来了的。对呀、啊，对呀、啊。OK， 最重要，我觉得不是赚多少钱啊，他都 KK。对，在这个疫情，我觉得赚到人情是最开心的，看到真情是最开心的，看到家人，看到我的员工平安，没有受感染。也是我最开心的，真的真的，我们一定要做这个东西啊！好的，谢谢老多多尼，祝大家 okay, 大家记得切我们这个 Entrepreneur Inside 的这个 Live， 也大家帮忙切出去，帮忙切出去啊，帮忙切出去， okay. 也帮忙按一个 Thank you 啊，大多 KK Thank you 啊 ，Entrepreneur Inside 给一个赞，我们按一个 comment 一个赞，我们啊 ，Thank you 你们一起切出去，让更多的马来西亚一起加油 ，Yes 加油，好，谢谢老多多尼。再见 ，OK。